嗨，大家好！一大早我来找这个美国睡眠中心，测一下我的睡眠。没想到这个名字听起来高大上的美国睡眠中心 American Sleep Center 设在这个 storage 的设施里边。大家好，小美 check in。前面那段视频呢，是我2个月前拍的。为什么要去测我的睡眠呼吸呢？不好意思，因为我先生说我睡觉打鼾还挺严重的，吵得他睡不着觉。他建议我去看家庭医生，然后医生呢就给我开了这个处方，要我去测我的睡眠呼吸，看看我是否有睡眠呼吸暂停症。根据医生开的处方，我就去 American Sleep Center。美国睡眠中心去测我的睡眠呼吸情况。没想到这个名字听起来高大上的美国睡眠中心居然设在这个仓库里面。走进这个仓库呢，里边的设施很简单。原来这是一家就是测试睡眠呼吸的这个品牌商他们的仓库。患者来这里呢，主要是把这个睡眠呼吸仪呢带回家，晚上睡觉的时候使用，测试你的呼吸有没有堵塞，你的呼吸呢指标是不是正常的。使用比较简单，晚上睡觉的时候呢挂在身上，把这2个软管呢插在鼻孔里边，带上这个呼吸仪呢睡一晚，第二天早上呢就可以拔掉。使用的方法工作人员都会教你的。带上这个就准备睡觉了，来测这个我的睡眠情况。等了1个多月之后呢，我的医生就告诉我结果，说我的睡眠呼吸测试情况呢指标都是正常的，我没有呼吸暂停这个综合症，不用担心。然后医生就建议我要多运动减肥。我之前呢也在 Costco 买过一款就是那种止鼾贴了，就是贴在这个鼻子上的。但是呢我用了之后呢，我也不知道效果怎么样，我皮肤呢就比较过敏，所以我就不敢再用这个止鼾贴了。那我现在觉得治打鼾的最好的方法就是多运动锻炼，然后你晚上睡得好了，打鼾情况可能也会有所改善。说了半天，那么睡眠呼吸中止症是什么呢？就是患者睡觉的时候就通常鼾声如雷，那么这个患者的呼吸呢，它就会因气流阻塞而被终止，但是患者自己他是没有意识到，一般都是床伴、家族成员告知。睡眠呼吸中止症呢，它可以破坏正常的睡眠，那你睡眠质量差，你白天就感到疲惫，那严重者就可以增加患心脏病、中风、糖尿病、心脏衰竭、心律不整、肥胖症的风险。那你平时开车呢，也会提高车祸的风险。睡眠呼吸中止症这种原因主要就是肥胖、超重、家族病史、过敏或者呼吸道过小、软腭组织过长以及扁桃体肿大。通常呢，就是通过这个整夜的睡眠观察状况来诊断。那如果是要判断为睡眠呼吸中止症呢，那1小时内必须发生5次以上的症状呢才会成立。那么治疗的方法就是运动、减肥，然后呼吸辅助装置以及做手术。好，今天的小美 check in 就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聊。谢谢大家的收看，祝大家睡得好，一夜好梦。